新换的电机也就用了有4、5天，车主说这个电机可能有问题，有时候咯吱咯吱响，试了一下也没有听出来有什么不正常的声音。车主说不一定什么时候，一会儿就会咯吱咯吱的响。用千叮咛把4个轮子顶起来，转了一下，感觉这个轮子里边有异响，听起来这个声音不太对，很有可能这个行驶的时候这个异响根本不是电机的问题。很有可能是这个轮子里边这个轴承的问题。我们现在把它打开看一下。其实经常搞维修的朋友们都有这种感觉，有些车主呢，你突然给他更换了一个新的配件，车子出现任何问题，他都会怀疑是你给他更换的这个配件有问题。搞维修的朋友们可以出来说一下，是不是这种情况？好，现在这个轮子已经拆掉，这个刹车盘需要拆掉才可以看到这个轴承是不是有问题。这个刹车盘特别紧，现在要用这个专用的工具把它给拉出来。这个刹车盘确实紧，电动把手已经打不动了，这个刹车盘还没掉下来，用锤子在这里震动，终于是敲了一会儿，终于是下来了。我们看一下，这个确实是这个轴承有问题啊，这个轴承里边这个钢珠已经看到好像是少了几个一样。好，现在我们用这个工具把这个轴承和这个半轴给它取出来。这个半轴已经拿出来了，我们看一下。我们看一下这个轴承，这个轴承确实是不行了，坏掉了。我们现在把这个轴承给它从这个半轴上取下来，换一个轴承。发现这台车拆什么都比较费劲，这个轴承也是太紧了，把工具都给搞坏了，还没弄出来。我们现在只能用锤子砸了。好，不过还很轻松就砸掉了。现在我们拿出新的轴承，给它安装到这个半轴上。我们现在放上去，借助这个钢管工具，把这个轴承给它安装到位。安装到位之后，我们现在开始把这个半轴可以装回到车上了。好，这个半轴安装到位，这个卡簧卡上去，现在把这个刹车盘给它装回到车上，把这个工具取下来，把刹车盘给它装上去。好，螺丝打紧之后，现在把这个刹车泵给它装上，刹车泵上有2颗螺丝。拧紧就可以了。轮子装上，我们试一下，看这个还有没有这个声音了。好，明显已经恢复正常，确定这个新换的电机是完全没有问题的。